游园不值，叶绍翁。应怜屐齿印苍苔，小扣柴扉久不开。春色满园关不住，一枝红杏出墙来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原主人该是怕木屐齿踩坏了苍苔，为什么客人轻敲柴门很久都不打开？那满园的美丽春色怎能关闭得住呢？一枝红色杏花已经早早探出墙来。再读一遍：游园不值，应怜屐齿印苍苔，小扣柴扉久不开。春色满园关不住，一枝红杏出墙来。